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股市甜心的节目，为您邀请到的是长辈股的代言人刘云熙刘副总理老师，甜心老师好，品花好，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妍希。来，老师呢不只是长辈股的代言人哦，长辈股女神，长辈股的女王。来，昨天给大家四只涨停板，对不对？黄鹤猛鹤，昨天四只，今天更多 ，more， 直接轰乱，全雷打，老朋友新朋友，通通都是涨停板，通通都涨停了。来，长辈股立台，他今天一样有来哦，他真的有来哦，只是让你来的觉得。老师他又一价到底了、啊、我的老天儿啊，他真的有来今天对啊，连四拉四，四天四涨停，新复星还有神盾万润都是涨停板涨不停啊，以及有来预约关键报告的，我们的关键报告里面的标股也抢抢棍飙翻天了，全部飙出去飞出去，赚翻天了啦、再次恭喜所有会员撸探撸贼，哇，真的好家在吼，有听妍希的吼，真的啊，老师说你跳波比丢贵你吼，要把吼老师的报告吼提起公妈听，哎，拆起来，拆起来，嘿，拆起来，哇，老师你跟我讲，我的股票吼。那个交割单要去踩起来，嘿、hey, ，啊，金价要去踩起来，花楼啊啦！过年前是不是买好买满，年后就赚饱赚满啦？天哪、啊！所以我常讲吼，不用你帮我抬，不用，外资抬比较舒服。哎、欸，当然啦！昨天有没有看到盘后交易，外资买了564亿？哇、wow ，大买特买，是狂买，是再次赚正妍希，当然啦！哇、啊！过年前谁在这里苦口婆心叫你吼，怎么样都要买股票，只有我们呐。然后告诉你以后都不要来问，就是给我报警过年，一定要报警处理，没有悬念，就是给他报好，完全不出，还丢不够的再去解定存来买，吼吼安安呐，哇，有没有很舒服？当然啦，赚得很开心。所以我常讲吼，我可以让老朋友新朋友都是赚乌啦，我认为吼，你可能还不了解这个老朋友跟新朋友的精髓。对，没错。为什么嘞？我问大家，如果你从去年前年是就已经在妍希身边了，是不是老朋友？是老朋友啊。那老朋友的股票，我可能叫现在才刚来我身边的新朋友去买吗？不 ，no， 当然不是啊。举例好了，立台都已经飙出股价翻三倍，我叫新朋友去买吗？没一没输，这样会打我屁股哎、欸！哎、欸，真的，老师又不是没有飙股，所以我说老朋友、新朋友是都是赚有的。这个我认为哦，这是我对我自己的要求。是为什么嘞？来，你看哦，老朋友立台够不够老？老，去年十月给大家的小礼物，小礼物哎、欸，到现在股价翻了三倍耶！老师今天再度亮灯涨停。平板哇，超级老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拉拉老朋友啦。我一直告诉大家，我说你要把立台成本背起来，我就在三八附近。是的，天哪、啊，三八附近今天113.5还锁死哎、欸，乌啦三字头了呢，天哪，哇，翻三倍了。继续看下去，我等一下再告诉你秘密好了。好啊。再来，老朋友，今天8054是不是亮灯涨停板？林夕老师，你浴火凤凰给我的时候，你安国神盾叫我背起来。乌啦！今天神盾一样亮灯涨停板。哇，老朋友对不对？是老朋友，朋友就是老的好、啊。当然，啊、跟越久赚越多，靠越近赚更多，这真的是很重要。再来4909是不是老朋友？是老朋友，再度亮灯涨停板。哇，一发情。我就不打了，一发不可收拾了啦！哎呦，一发不可收拾，冲出去！乌啦！哇，秦雅那个三星概念股怎么今天又亮灯涨停板了？老师，你这些过年前讲到我那个耳朵啊，都长茧了。倒背都如流了，一发不可收拾。欸、有没有赚到一发不可收拾？哇，三星涨价一定要把秦雅拉出来，一定要啊，赚到不可收拾了啦！哇，那个 CPO、有没有让你前顶赚过来？有，新复星赚过去，乌啦、哦！今天的股票，新股票又发动了，新朋友发动了，乌啦！我们来，新朋友，哎、欸，来，先把镜头放到我身上。你刚才看到的都是老朋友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我应该从去年讲到今年。
讲到你耳朵应该都要讲茧啦，你光立台讲多久了？好久了耶，对不对？所以分三倍了，所以我一直告诉大家，我的会员是全省的，是全国的，而且我这里后再次感谢全国会员。是的，因为我的会员真的真的对我很好，就是还会帮我介绍好朋友，很给力哇、真的啊，有人常说那个后康到手包，我在想后通常都是不会介绍朋友，因为我的会员 都知道要赚零用钱，不要被另外一半知道可是他们不会，他们很大气，都后康都希望后大家一起赚，有福同享啊，对不对？这我常讲一句话叫什么，和光同尘。什么叫和光同尘？大家都过得一样好，大家都是能赚钱，没错，这样才感觉好。你的亲戚朋友是不是和光同尘？大家都过得一样好、我好你一样好，你好没有谁不好，谁特别不好，没有。哇，我的会员真的都有这个心，我真的太感动了、很有福气耶。哇，这就是后朋友帮我介绍朋友真的的力道的。是的，我常讲后我的股票可以讲很久，真的，你光看立台可以让你赚很久。去年讲到现在，这个后开大门走大路的股票啦，每天成交量都破万张的股票，真的，我是不是在这边讲的清楚明白？不啦，开大门走大路的股票地、老师、你真的从你之前到现在后、那种你的股票后早涨晚涨，就是会，这都是老朋友，是，所以我说我要感谢会员，因为会员这么多后，我如果去叫那个成交量一百多张、两百多张，这成交量也太少了，是看不懂产业吗？还是他的会员就是小猫一两只、我不懂，我不懂。等一下，随随便便老师的一个一个会员哦，就给他买买，直接飙涨停了啦，安内姆汤啦，安内姆汤啦，我们要的是开大门、走大路的标的啦。你看前顶涨到现在，是啊，哦，然后那个新复星涨到现在，涨到现在，来都是老朋友了，现在看着我喽，好，记不记得？我们开始来讲新朋友了，现在要很认真，一定要赶快做笔记了、记不记得过年前、尤其是今年农历年前，你甚至回去把那个后 YT 点出来看，是修腾腾嘛，嘿那都可以都可以看嘛，重复看，我是不是就已经开始预告了、大资金的好朋友，是的，在我身边的都在压股票，有啊，那个压到那个天灵盖都满出去了，有啦，大资金的好朋友记不记得、记得，我过年前讲，然后呢我一直提醒大家，我说吼台积电啊、今年那个 CoWoS 对产能翻倍，今年 CoWoS 产能倍翻、那你要从 CoWoS 产能下去深耕产业，你才知道到底谁有机会嘛，对不对？当然，所以我说大资金的好朋友没有在跟你小打小闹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大资金爱买的一定是开大门走大路的标的，所以6187今天亮灯涨停板，哇，会员嗨翻了，赚翻了，来哦，成本我都会背了、全部站出来，在老师身边的成本多少？185，全部拿出来站下去。老师，那个关门呢？嘿那，我就跟你讲吼，那个关门走出什么？背离上攻盘，最强的走势。再次恭喜会员呐、啊！整个打包带走有没有很舒服？好开心哦！185的成本今天也228啦，对呀、还涨停啊！随随便便40多块钱、50块钱，要赚到哪里？想赚多少、由你决定啦！这种感觉好不好？当然，主控权在你手上啊！那年前买好买满的感觉好不好？好，当然好，年后就赚饱赚满了。我问你，像 CoWoS 产能，你敢不敢买？老公司老牌公司，当然每天成交量破万张，敢不敢买？有多少买多少。再次恭喜会员，撸碳撸贼啦，这就是舒服啦，真的开心。好，一支一支来哦。我的股票真的没有很多，但是我的操作全部事先预告，完全预告，完全的验证了。我年前吼是不是一直告诉你，年后最重要一件事情什么？那个 MWC 展有。准备来呀、来 MWC 展有没有看到过完年前顶先喷出去乌啦，然后4909的新复星今天再度亮灯涨停板，然后啊我一直告诉你，我说 CoWoS 这个很重要、为什么？全世界的通讯大会是，然后呢昨天还提醒各位，我说台湾都还带什么台湾队去参展、对呀，麻雀虽小五脏俱全，下礼拜大概26号到29号嘛，是的。那我是不是又告诉你了，我说后会员都知道老师压哪一档、有
有没有？有滴滴的买，我不可能你新现在新朋友来，嗯、我叫你去买新复兴黑魔艺术嘛，黑魔艺术那可能成本22的呢，我现在都已经飙出去，今天52所涨停，超过135%，我还叫新朋友买吗 ？No， 对不对？是啊。然后呢，4908妍希老师，你买两次的股票了，是的，我新朋友再去买，哇，你都已经脱开成本，获利奔跑。嘿嘛，不好意思啊，来，对吧？啊，我是不是一直跟你预告新朋友？新朋友，有，不会新朋友今天也涨停了吧？哎，对啊，哎，天哪，轰乱，全雷达，来来来，把 K 线看清楚，好，没问题，是谁？3363的上权亮灯涨停板，再次恭喜会员，撸碳撸贼啦！我们看 K 线吼，很有感觉，真的，有没有感觉？年前是很低很低低低的买，欸，股票都不用跟人家抢了，低低的买，今天成交量也是23000多，随便啦，开大门走大路。那我问你，开大门走大路，是啊，过年前别人不敢买，我带你压好不好？是的，当然好啊，压好压满。过年前好，别人不敢放资金的，我带你压好压满好不好？好啊，感谢甜心，昨天小涨，嗯，哦，昨天还在等啊，为什么？我就跟你讲，前顶先冲出去啊，新复兴又冲出去啦，冲出去了，继续亮灯。那这个网通的概念今年非常大，又有政策加持，你一定要注意。然后我说那个很低档，很低档。我问你，你把今天长虹盖起来，有还涨了没？还没呢。哎呦，它的一根穿云箭直接冲出去了，今天现在是不是一根穿云箭？是的，哇，千军万马来相见，再次恭喜会员，早就赢在起跑点，越赚越多了，底部刚刚起来，都开戏而已，想赚多少由你决定。所以我说，老朋友、新朋友，各位一定要分清楚。好，再来新一点的，好，好啊，好啊，再来新一点。我是不是说好啦？如果你真的吼，还没有靠近我，还不是会员，是的，我是不是过年前齁通通请各位亲朋好友是去楼上招楼下，楼顶酒楼咖，等一下，楼上招楼下，楼顶酒楼咖，楼咖，楼顶酒楼咖，赶快去把亲朋好友通通来拿，免费的，啊，对呀，啊，阿不就阿爸啦，免费，嘿，免费的，先来预约嘛，是。先来预约，我们今天一档一档的开，好啊好啊。我常讲吼，别人给你的股票，光一个族群，20档，哎，撒出去一串葡萄，一串香蕉，我曾经看过撒出去60档。这怎么买呀，啊，老师，欸，我不知道，就这么一桶而已，欸，对啊， 我把各位的资金当我的资金，是，所以我认为你的资金只有一桶，所以你是新朋友，过年前才看到我的，或是走过路过后，不管是财经吸引力过来的好朋友，抖音过来的好朋友，都是新朋友嘛，当然我都通通让你赚正，是的，对不对？无私来做分享，我认为这个真的很重要，因为我所有的操作我事先预告啦，来哦，我们今天一档一档的来看，好啊好啊，今天有没有看到，哦，这只是老朋友，今天有没有差一档亮灯涨停板，哇，老师6667，嘿，那个阿信呐，嘿丢呐，哎呦，跟我超过3年的会员好朋友，应该都知道，一听到马上就知道那个阿信，我知道，老师，你刚开始一挂牌就买6字头，哇，真的是为什么这么会涨？对呀，老师，你的股票为什么这么强？CoWoS 啊，台积电设备厂啊，是台积电是他最大最大的客户，占他营收超过50%，对啊。啊，所以深耕产业好不好？当然好啊，老师，你随随便便一档股票就上万张的成交量，是啊，所以我说各位通通不用抬轿，因为我跟别人不一样，我是产业出发的分析师，没错，我就是一直以来做我认为齁，专注产业，对，简单的事情我重复做，重复做，我不喜欢太投机，我不喜欢看太短，我希望你是从产业出发去看这个产业，哦，今年真的会成长，是的，然后我才要去选择相对低档相对底部再去动作嘛，没错，我认为这个是最重要的，而不是后哎，来股票冲出去以后成交量没有多少张，后一两个会员出去买了后就涨停了，这样没意思，真的没意思呢，这样是这样真的没意思，我们要的是开大门走大路的，我们要的是大家都能赚，是的，都能买得到赚得到的标的，好，再来，这个是你来预约的嘛，对呀，预约的，对不对，我一直跟你说你来预约，可是我一定要先保护会员，当然啦，会员过年前就在动作了啦，真的过年前就没赢了呢，
我过年前讲多少次？来，嘿、hey ，来第二档哦。好的，来预约的关键报告哦。是的，就只有这几档没有了哦。来2365，今天亮灯涨停板。哇，老师，你的股票超级强的。你就算年后来，通通打开可以买。真的，真的。我告诉你，这一档哈，坤银，为什么这么强？对呀，总是要知道它的秘密嘛。当然要知道啦。它的秘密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它电竞产品卖到翻。哇哦！电竞产业，哎，电竞产业强到爆，接下来很夯的耶，很夯的啊！所以我一直告诉大家，深耕产业好不好？很好，深耕产业你会去找到标股，是深耕产业你才有办法驾驭标股。来了，来再来一档，现在是不是才第三档？对呀，这个是关键报告的哦，我们清楚明白新朋友的股票哦。来，我昨天是不是节目才提醒你稳如泰山？有。昨天节目修腾腾哦，我说那个美超微标标准准的概念股稳如泰山，你过年前后看到那个道琼啊，那个美超微啊，看到美股啊，美超微喷出去啊，是看到 MO 喷出去啊，后 NVIDIA 喷出去啊，那个看到都会笑啊，哎，做梦都会笑的那种。我过年的时候，我记得我好像是初一发文的吧，是我就已经在提醒你，我非常期待开红盘，非常期待。后美超伟喷嘛， 对不对？美超伟，我是不是跟你说稳如泰山？有是谁啦？今天2329的华泰亮灯涨停板，老师，你股票都事先预告哎，一定要的啊，真的哦。会员大资金的都知道，过年买到哇，老师，我要不要去解定存？都来问我耶。老师，我准备要买房，我先缓缓好了，我直接把报告丢给你看的，我很记得，就这一档啊，是的，我叫那个有资金的全部去给我压，真的，有没有？乌啦，昨天亮灯啊，是的，今天再亮灯，涨停板，哇，两天连二拉二，好不好？当然好啊，赚钱真的不难，很轻松。可是你的前提，麻烦你对产业要够了解，没错。再来，再来、哦、还有，我跟你讲。这里要先拖出去看了哦，好啊、来架构要跟着我同步哦。我一直跟你讲美超微、对不对？喷出去了，对不对？可是你要不要知道？你想不想知道？我、华泰是美超微概念股，那最纯哎、最纯正的美超微概念股是谁？熊孙的美超微概念啊，能 A D 哎丢啊，能 A D 来来来，我今天哪一档股票翻三倍，股价翻三倍，立台啊，股价翻三倍。再次恭喜会员，我们早就赢在起跑点了。所以现在美超微的财报只是再次验证妍希的选股实力啦。是的，标股的威力爆发力了。所以你是不是跟越久赚越多？当然，跟越紧靠越紧赚更多了。靠在妍希身边，成本才38附近呢、欸，便宜秀啦！真的，小钱不要省哦，真的。来，我觉得吼立台，我昨天花了将近快十分钟半场的节目讲、这个小礼物真的花蛮多的时间，对不对？来、再给我重复看一次，我说你一定要深耕产业，为什么？去年十月在这个位置，有去年十月我带你比照大盘，好的，有没有看到去年已经回落一季了？然后去年十月台股还在跌，我已经受不了了，我说股票已经要发动，是的，我叫你赶快来拿小礼物，有小礼物先拿回去压压惊，先拿回去压压惊，对，就一档哎、对啊，一档小礼物先带走，我不像别人那样一下给你三十档啊，没有，就一档 only one 一档啊，可是你不可以把我之前就给你的然后加现在给你的，你说我股票很多，不行这样啊，嘿那不觉得我从以前讲到现在都一样吗？对啊，那是不同款的呢，不同款，那真的层次不一样，是的，所以我常说节目要认真 听，你看哦，当时我给你小礼物先冲出去，冲出去以后股价是不是急速回落？是的，很多人在股市不会驾驭标股，没错，那我说你要有驾驭标股的能力，好，回落我又干嘛？帮你上课产业先修，又给你立台，有结果一路喷一路喷，一月回落，年前记不记得？有年前我直接节目开节目讲，还没还没，结果老师我现在看到吓到，年后直接喷直角的，哎，直接四天四涨停，股价翻出三倍，碎啦！所以是不是
在妍希身边，对，吃香喝辣，这个叫什么？老朋友，老朋友。现在大家都在讲美超伟，美超伟，我们早就赢在起跑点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最后一档，最后一档，妍希，你那个后关键报告里面也才四档而已，对呀，最后一档，今天四档而已耶。永杰一样亮灯涨停板，所以今天节目开不开心？当然开心呢、啊！新朋友的股票通通亮灯涨停板，所以我说红不浪啊，全雷打、啊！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老师，这报告里面四档股票，哎、欸，随便射飞镖，今天的涨停板就会是你，除非你脱靶啦，你真的。眼睛要戴好啦，这度数要瞧好啦，这个很舒服哦、欸、真的好开心哦，永杰同心很舒服哦，开心开心。来，那个基本面先自己看，今天时间可能不够，我先提醒你一个重点好了、嗯、有没有看到他有不动产？有，所以你财报一定不会看嘛，对不对？哎、欸欸，记不记得以前我那个四季大标股？有四季前面赚四季大标股是不是很飙、很飙 啊四季大标股大股东是谁？上药建设。对，我跟你说、欸、永杰大股东也是上药建设。再次恭喜会员啊，越赚越多了啦，赢在起跑点的感觉舒不舒服？当然舒服啊。所以我说新朋友、我一直都在准备。是的，我今天来个预告好了。好啊好啊好啊，我新朋友都直接给你了哈，无私分享、哦、我们实在做实在讲 哦。记不记得我年前在预告后我说有一档 EPS 今年成长700个百分点的股票、哎呦快压不住了，我大概应该猜得到是谁。哎、欸，粉丝应该都知道哈、对不对？我不知道他们知不知道。如果你够认真听节目的，要认真啊，真的是要认真。会员一定都知道啊。那靠越近的当然赚越多、啊，赚越多了，张数多一点比较重要吧。赚、欸、到发疯了啦，对对，赚到发怒了，恭喜会员。撸探撸贼，年前跟上甜心买好买满，年后赚饱赚满，小钱真的不要省，花小钱带你赚大钱。甚至你有来预约我们的关键报告的好朋友们，里面的四档股票全部轰乱，轰乱，轰乱的意思就是全雷打，全雷打，让你呢，赚到一发不可收拾。所以，亲爱的朋友，想要越赚越多，靠越紧赚越多，这个靠越久当然是赚到发疯。疯了，务必电话来做拨通喽，0266303237，这个年才刚开始而已哦，未来的路，这个三月、四月、五月、六月、七月、八月还很长、好赚，对，想要赚的长长久久，务必电话拨通，赶快跟上甜心的脚步喽。节目最后呢，再次感谢甜心老师，谢谢品话，祝大家后在股市里面可以越赚越多喽。YT 频道的好朋友，下周见喽，拜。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一一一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